新一年的龙虾节又将开幕，凯伦和斯特在龙虾餐厅里继续就艾弗利总部搬迁到天堂镇一事商谈。斯特介绍他的新老板说，查尔斯先生是孩子们的童年噩梦，他走进房间时里面的温度都会骤降，网传他每顿吃8个小孩，和他眼神接触超过5秒就会丧失理智1星期。总之，查尔斯就是股神般的存在，一不留神就忽然出现在斯特身后，还预言凯伦将死于2042年6月24日。凯伦勉强一笑说，哎呦，小嘴真甜。查尔斯取出地图一指，凯伦发现他选定的搬迁地址是罗比和德尔伯特的老宅，忙说这2个家伙可不好搞。查尔斯说不好搞也得搞，他要立即搬迁艾弗利公司总部，花多少钱都不在乎。说着便让斯特取出20公斤重的艾弗利标准合同。凯伦一瞧这玩意儿1个月也读不完啊，所以他索性不看，直接盲签，要的就是一个惊喜。按照查尔斯的个人癖好，合同必须要用处女血来签。凯伦刚一落笔就见天地异变，合同变成咬人书，死咬斯特。当然这些都是绝对正常的现象，完全不存在什么恶魔啊血气之类的玩意儿。不久凯伦就联系罗比买房买地，不出意料碰上了钉子。罗比表示头可断血可流，家不可败，毕竟这栋祖传破房子他们住了2年半。说着罗比一家准备吃早餐，平时他们一般都吃快可可卡因加 Go-Gurt 酸奶，然而今天家里的快可存货用完了，罗比决定再去买点。刚一出门就发现他们家被艾弗利公司包围了，因为艾弗利禁止非员工入内，所以罗比等人连门都没法出，他们必须入职这家公司才能穿过大厅出去买药。于是罗比一咬牙一跺脚，做出了一个违背祖训的决定，他们要找工作了。另一边，斯特带着兰德尔一伙参加了艾弗利公司，还为每人免费赠送了一部艾弗利手机。大伙点击接受用户协议时，还被吸血收集了 DNA 信息。查尔斯在壁画中监视着访客的一举一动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在演尼古拉伯爵。斯特说老板将邀请大家和他的家人共进晚餐。凯伦有点犹豫，因为觉得双方都不太熟，怕到时候尴尬。斯特又介绍了艾弗利的运输部，宣称任何尺寸的产品都会在当天送达。马洛闻言眼前一亮，他想省下回家的那2步路，于是躲进货箱里等人来运。斯特接着介绍了虚拟现实部门，这回凯文很感兴趣，他跑进去试戴 VR 眼镜，据称他会扫描用户的记忆，然后重建世界，带给用户最真实的体验。凯文还没玩出点感觉，研究人员就以产品还是半成品为由给收回去了。艾弗利公司还用手机上采集的 DNA 克隆了兰德尔一伙。霍普森这老变态一瞧又有了新玩法，他今天要自己睡自己。凯文垂头丧气的在公司里瞎逛，碰巧遇到了钉子户罗比一家，说自己想玩 VR 眼镜，但是研究人员抠门不肯给。罗比表示他偷了一副 VR 眼镜，300块，便宜卖给凯文。说着随手拿出一副潜水镜，凯文这傻帽还真信了，一个劲儿夸赞，哇哦，果然好真实啊。另一边，斯特大致介绍完艾弗利公司的结构，便让众人各自前去观光。兰德尔闯进服装店里，想为今晚的宴会准备一套体面的西装。店员仔细打量了兰德尔一圈，认为他的裤子不贴身，显得屁股像松垮垮的昨日黄花。戴眼镜的果然都喜欢拽点酸词儿，店员一顿臭骂将兰德尔轰了出去。与此同时斯特正在面试罗比和德尔伯特，坦白说他们是自己见过最烂的求职者，没有工作经验，没有学历，还有一箩筐案底，但好在他们都是白人，所以没说的直接录用。要是换张皮，斯特能把他们的屎给打出来。镜头转到太平间这边，一对老来丧子的可怜夫妇正要见儿子尸体最后一眼，却发现霍普森在给尸体当寿。兰德尔拔了尸体的紧身牛仔裤穿，老夫妇愤怒地谴责他亵渎尸体，结果一瞧兰德尔紧绷的 Q 弹水蜜桃屁屁，顿时火气全消，选择原谅。有句老话说得好，只要你的臀够翘，全世界都为你开绿灯。兰德尔走在街上，路人纷纷化身饥渴的小蜜蜂，追着翘屁屁想采蜜。兰德尔一把火烧了轰他走的服装店，用一场抖臀舞来庆祝店员升天。老子作孽的时候，小子也没闲着。凯文寻思他在虚拟世界中没有任何后果和代价，所以开始为所欲为。他不仅零元购，还打收银员，扒老奶奶的胸罩，还和贵宾犬激情舌吻。爽过之后，他越发肆无忌惮，手持喷火枪，抢了豪车，在街上撞人玩，还只身抢银行。总之就是杀人放火，无恶不作。子弹和老黑见状赶紧来阻拦，凯文一把大便扔在他们脸上。为了证明自己玩 VR 游戏，他还把腿给绞断。老黑一把扯下潜水镜，大骂凯文是个臭傻逼。凯文被押上了法庭，光是读他的罪名就花了大半天。愤怒的法官判他极刑，电以毒气、注射枪毙和绞刑一起上，要让这个大恶人灰飞烟灭，连渣都不剩。凯文万念俱灰，在受刑的那一瞬间，研究员忽然摘下 VR 眼镜，原来他一直都在虚拟游戏里，这一把玩完，屎尿都给他吓出来了。另一边，罗比二人被安排进了艾弗利公司的运输部，两人望着风动真空机，不知道是何用处，凭借着动物本能，认为有动就要上。结果老二被吸到了斯特的办公室，斯特赶紧跑到现场质问俩人，忽然转怒为喜说：“
恭喜你们通过了隐藏测试，我们正需要有动就上的实干型人才。于是斯特当场将他们高升，罗比二人摇身一变，从红脖子变成了社会精英，面粉按吨进购，他们每天的工作就是吸。喝嗨翻天后，罗比趁着毒劲收购了猛男迪萨维奇的骨头，用艾弗利的黑魔法将他复活成骷髅人。经过罗比二人一顿瞎折腾，艾弗利公司成功实现亏损，斯特气得鼻子都歪了。他想不通，这种实干型人才怎么就赚不到钱呢？斯特削减了二人的可卡因预算，令罗比非常愤怒。德尔伯特提醒说，他们忘记了初心，他们入职这家公司的本意是为了出去买快克呀。两人醒悟后毅然辞职，找到卖快克的毒贩子，却发现所有快克都被猛男迪萨维奇买断了。兰德尔回到家后，一直在镜子前欣赏翘臀儿，陶醉的连娃都懒得带了。凯伦正要找他算账，忽然一瞧这极品翘屁屁，当场沦陷，要来狠狠蹂躏一番。兰德尔表示牛仔裤太紧，他不能再搭帐篷，否则会崩坏裤子。说着他例举了会让自己搭帐篷的一系列事儿，比如巧库拉伯爵、早餐麦片吉祥物、墨西哥披萨、半成鱼的狗，以及卢费里格诺装扮的绿巨人等等。凯伦表示性癖虽然是自由的，但还是建议老公去看看医生。镜头一转，躲进货箱的马洛被当成电视机送到了朗普尔曼家里。这原始人收货时说，要是商家再错发来一个胖子，他就把这胖子活活揍死。马洛一听，吓得只好伪装成电视机，他装成 CNN 新闻主持、NBA 比赛解说，还扮演脱口秀。原本想让朗普尔曼看累了去休息，他就可以趁机开溜，不料朗普尔曼精力极度旺盛，直接看了一天一夜的电视，差点没把马洛活活累死。最后马洛得知朗普尔曼怕恐怖片，就伪装成贞子从电视里爬出去，把朗普尔曼赶进电视供自己取乐。餐厅这边，一名黑老大正在抑郁，因为他祖传的乔斯达紧身牛仔裤被人给偷了，不能显露 Q 弹蜜桃臀屁屁。他发过誓这辈子只穿那一条裤子。正苦恼着，兰德尔忽然路过，黑老大一瞧，呀，这不正是自己的祖传裤子？急忙派人将兰德尔抓进小胡同，表示交裤不杀。兰德尔宁死不从，黑老大就想杀了他，但又怕处理不好把裤子弄脏弄坏了，顿时陷入了纠结当中。兰德尔趁机溜走，回家后发现凯伦和小儿子被黑老大绑架了。为了保护家人，兰德尔只能忍痛割爱。双方完成交易后，黑老大发现他的屁屁还是松垮垮的。兰德尔冷笑一声，扒下裤子，真的乔斯达牛仔裤还在他的身上。黑老大气得开枪，兰德尔反手用小凯文挡住子弹，带着家人逃出了工厂。他到了街上后，却发现这地方不对劲，巧库拉伯爵、早餐麦片吉祥物、墨西哥披萨、半成鱼的狗、卢费里格诺装扮的绿巨人，如此多的刺激全部凑齐，兰德尔再也忍不住了，他怒吼一声走了火，牛仔裤忽然钻出一颗卤蛋，竟然是前 FBI 探员克拉伯。他恢复大蛋之身，回到家人身边后，又接到扫毒任务，于是把自己改造成牛仔裤，卧底在黑老大身边。总之，摆平了黑老大后，兰德尔一家按时赴约，来到了查尔斯家共进晚餐。查尔斯格外在意小凯文，还送给他一个鞋点玩具。最后，查尔斯请出自己的未婚妻，凯文一瞧，大惊失色，她居然是失踪数月的吉娜。以上就是《天堂正经局》第4季第4集的内容，感谢观众朋友们的关注和支持，下期视频我们再见。